甘草，中药名，为豆科植物甘草、浆果甘草或光果甘草的干燥根和根茎，具有补脾益气、清热解毒、祛痰止咳、缓急止痛、调和诸药之功效，常用于脾胃虚弱、倦怠乏力、心悸气短、咳嗽痰多、脘腹、四肢挛急疼痛、臃肿疮毒，缓解药物毒性、烈性。别名天草根、红甘草、粉甘草、粉草、皮草、邦草，主要分布于中国东北、华北、陕西、甘肃、青海、新疆、山东。春秋二季采收干燥根和根茎，晒干备用。性味味甘，性平，归心、肺、脾、胃经，补脾益气、清热解毒、祛痰止咳、缓急止痛，调和诸药，主治脾胃虚弱、倦怠乏力、心悸气短、咳嗽痰多、脘腹、四肢挛急疼痛、臃肿疮毒，缓解药物毒性、烈性。用法与用量2到10克，清火解毒，宜生用。补中缓急，宜制用。炮制方法：一、甘草，除去杂质，洗净，润透，切厚片。干燥，主要具有补脾益气、清热解毒、祛痰止咳、缓急止痛、调和诸药之功效，常用于脾胃虚弱、倦怠乏力、心悸气短、咳嗽痰多、脘腹、四肢挛急疼痛、臃肿疮毒，缓解药物毒性、烈性。二、制甘草，取甘草片，按秘制法炒至黄色至深黄色，不沾手时取出，晾凉。本品呈类圆形或椭圆形切片，外表皮红棕色或灰棕色，微有光泽，切面黄色至深黄色，形成层化明显，射线放射状，略有粘性，具焦香气，味甜，具有补脾和胃、益气复脉之功效，常用于脾胃虚弱、倦乏力、心动悸、脉结带。甘草的实际应用有：一、用于脾胃虚弱、中气不足、气短乏力、食少便溏与人参、白术、茯苓等补气健脾药同用，称为四君子汤。二、用于咳嗽气喘与麻黄、杏仁配伍3熬汤，治疗风寒咳嗽，再加上生石膏就是麻杏石甘汤，可以治疗预热咳嗽。三、用于痈疽疮毒、食物或药物中毒。甘草有良好的解毒功效，可以加桔梗及桔梗汤治疗咽喉肿痛，加金银花、蒲公英治疗痈疽疮毒。单用甘草煎汤可以治疗食物、药物中毒和农药中毒。四、用于脘腹或四肢挛急作痛，加桂枝、芍药、饴糖及小建中汤，可治疗脾胃虚寒、脘腹挛急作痛。加芍药及芍药甘草汤可以治疗营血受伤、四肢拘挛作痛或脚挛急不伸。五、甘草有缓和药性、调和百药的功效，与附子、干姜同用，能缓和附子、干姜之热，以防伤阴；与石膏、知母同用，能缓和石膏、知母之寒，以防伤胃；与大黄、芒硝同用，能缓和补痢，使作用缓慢而持久；与半夏、干姜、黄连、黄芩等热药寒药同用，起到协调作用。特别注意，甘草不能与海藻、金大戟、红大戟、甘穗、棉花同用，